大家好，我是发明迷马凤。今天我们来到了河北沧州，听说呀这里有一款精粹鸡，有一个女企业家她做了一款精粹鸡，我今天来大家来这儿看一下。你好，您是朱总是吧？是美女。您现在是做什么的呢？我现在是做那个果蔬精粹鸡的，这就是我们的精粹鸡。我叫朱敏，今年46岁。我之前我就是卖家电的，卖了20年的家电了，所以对这个家电这一块是比较专业一点吧。2017年的12月份，我们才开始知道的这一款机子。大家好啊，我来给演示一下咱们这个机子的使用方法。看这个胡萝卜了吗？都不用切开，直接放到里面就 OK 了。咱们这个精粹鸡的功能呀，颜色好，口感好，咱这个市面上的这个榨汁机啊，它是高转速高温榨汁不分离的，会把水果里面那些个营养的东西会给破坏掉。咱们这个是低于35度催温，2800转，抗氧化，它不氧化，它这个营养是不被流失的，所以它能起到调理亚健康的作用。再一个呢，它有好多好多的小配方都在我们的说明书里。比如说咳嗽什么的，就是梨加白萝卜。再一个呢，你像其他品牌榨这些个硬的东西或者软的东西是不行的，咱这一款机子就可以做到。它就是有它自己的专利的刀盘电机，它这个刀盘是台湾的一个专利技术，像小磨一样的层层萃取，枝扎分离的，榨比较坚硬的一些水果。你比如说这个火龙果也要带着皮的，是西瓜也要带着皮的。这个讲究这个阴阳平衡嘛。这个菠萝的皮、西瓜的皮，其他的都是萃取不动的。咱们这个机子是专利的刀盘，专利的这个电机。看，很快吧？它其他的都萃取不动的。这万事皆阴阳嘛。带着皮，它有这个止咳的这个效果，五合碎呀什么的都可以喝点这个。尝一下。口感如何呢？这个口感特别清甜，而且特别细腻。你觉得口感怎么样呢？这个胡萝卜汁？这个胡萝卜汁的口感特别甜。我们家也有榨汁机，我们家的那个榨汁机榨出来的有那种胡萝卜熟了的感觉，这个感觉还挺好的，特别甜，而且温度也适中。这个颜色估计我们家孩子看见可能也喜欢喝，挺好的。这个机子呀，就像咱们平时也刷碗嘛，咱们就是打开这个，弄开打开这个盖子，然后有一个小扳手，这样把它给卸掉哈。对，卸掉呀，然后就拿掉这一块儿，就像洗碗似的，就一刷就可以了。很好操作的。我们就想要的以后要像豆浆机什么的走进千家万户，健康咱全国人民，让更多的人知道咱们的生机饮食。大家好，我是林伟，我今年也是属兔的，50多岁了，算中老年人了。以前呢，一直从事都是这个健康这个行业，也算一个挺偶然的机会吧。我的妈妈喜欢旅游，喜欢爬山，也喜欢现在最时髦的广场舞，但是就是老抱怨没有一双合适的鞋，穿着不舒服。中老年朋友们的体育活动的项目呢是很多的，
那么大家最喜闻乐见的一项呢，就是广场舞。那么在跳广场舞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也提倡中老年朋友们选择一双科学的专业的鞋。踢足球有足球鞋，打篮球篮球鞋，打羽毛球羽毛球鞋，跳广场舞为什么不能有一双专业的鞋？那是必须有。如果能有机会能给妈妈做一双轻软柔弹穿着舒服鞋，我觉得也是自己的一个感觉，挺满足的。这种吸盘的就像八爪一样抓着地面。海龙，海龙，你过来一下，来过来一下。哎，林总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个鞋啊，刚才我看了一眼啊，还是硬，跟我们你看这个老年那个脚啊，这个鞋这个平的是一样的。我们啊重新设计，让它啊更适合老年人这种足弓，马上去给我做，前面的全部废掉。第一，你看穿着平底鞋，这个足弓扁平了，对吧？一碰就疼，对吧？一走就疼。它在运动过程中就没有那么流畅。那大家看这底下有一个梁，对吧？这个梁啊，我设计灵感来自于赵州桥那个拱形桥。这个我们获得了一个专利，叫足弓支撑桥专利。有了这个桥梁，就把中老年人扁平的足弓就给顶起来了，一顶起来就恢复到年轻的状态了。因为穿着特别舒适，又有它自己独特的特点，就获得了两项国家专利。啊，所以刚开始我就背着这鞋啊，去青岛、厦门、天津、上海啊，广场舞的这个现场去走访这些广场舞的队长啊、老师啊、领队啊，来了解他们的这种痛点吧。穿上就是明星，跳起来就是一枝花。那你说那些大牌子呀，他们可能更多的适合欧洲人的这个脚型，哎，我们是专门咱们亚洲人，特别是咱们中国人的这些脚型。是，特有感觉，有感觉的，特柔软，是，就像这脚丫子，你看就落在抓着我地了，是，把地抓之后，我看我非常安全，对，不像说我滑了，我滑了，你拿这个脚后跟踩也是特弹，你看，对，得特别有支撑力，很多人就怕震，那么我们在这个后跟的地方放了一个 EV 立柱，啊，从国际上流行的语言叫刘易斯立柱，它是非常有弹性的，所以我们这个设计完全是根据这种运动场景来设计出来的，所以很多人都说这叫什么，有梁有柱，跳着不累，有坡有角，袖子更美。加入这个刘易斯立柱的话，其实是要内嵌到鞋跟里面的，其实在外表是看不出来的，我们要内嵌到里面，所以就要增加很多工序，而且会延长它这个一个鞋的生产周期。因为林总还是个比较完美主义者的人，他有一点毛病他就要修改，不停地修改，所以这个东西就迟迟地定不下来，迟迟地修不下来市场，然后大家不断地就是来给我提意见来修改，就慢慢地不断地进行改进，一次一次的推翻。没有三个鸡蛋重，200多克，非常轻，而且非常软，非常有弹性。那么有着这样的一个鞋，再加上这15道轮胎纹，23个吸盘，就特别安全。比如你看我们鞋设计的比较厚，厚的是4.5厘米，前头变成2.5厘米，2厘米的黄金坡度是人体站立时候最佳坡度。从有这个想法到最后这个鞋定型批量生产，整整用于1年时间。研发开发了已经废了4套模具了，真正上市面试的时候已经是第5套模具。只有这种工艺、这种材质、这种技术，才能实现刚才我说的这种解决这些痛点，解决我的设计，真正的把工匠精神运用到这里啊，给中国妈妈做双好鞋，让专业爱护运动。快乐无极限，快乐撒点盐，别计较时间，别在意昨天，海天一条线。有我在中间傲视一切。
对于一些户外爱好者来说呀，在野外露营少不了搭帐篷，但是呢，搭帐篷啊既费时又费力，非常的麻烦。那么有什么方法可以让搭帐篷变得轻松省力呢？福建厦门啊，有个人叫周南庆，是个摄影爱好者，他经常啊会到户外去摄影，深知搭帐篷的不容易，于是呢有了发明一顶车载帐篷的想法。有了想法以后啊，他就全身心的都投入到了发明之中。你把帐篷放下去啊，不知道这个水怎么涨起来，这会遇到是一些什么东西。那么在这个时候就想到，我干脆就到车上总是安全的。那这个时候就想到一个车顶帐篷。但最开始发明出来的帐篷呢并不理想，很多缺点，他也是绞尽脑汁啊，拼尽全力，不断的研究做实验，经历了四次的大改进呢，最后呢终于是发明出了一顶可以无线遥控的新型帐篷。它这顶帐篷啊利用太阳能发电，提供帐篷开合的所需电能，骨架呢是用航空铝材制成的，非常的坚固，增加了后盖，使帐篷呢和车子可以合为一体，这样行驶的时候呢阻力就会非常的小了。值得一提的是啊，它这个帐篷采用无线遥控技术来控制帐篷，一键就可以启动，遥控器即使丢了也没有关系，使用手机或者 iPad 一样可以控制。有了这顶帐篷啊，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啊随时都可以了，即使是沙漠雪山也可以随意穿梭。在异乡的路上，每一个寒冷的夜晚，哎呀，整体感觉非常舒服，在一个外面这么冷的这个里面，感觉这个很可以。喜欢野外露营、自驾游、旅行的朋友呢，在户外有这样一辆帐篷，那真的是再好不过了。这个发明啊很不错，元茂老师和发明迷团队倾力推荐。